料都准备好，开始来做美味的布丁吧。将砂糖倒入我们的平底锅，开小火慢慢的加热，让我们的糖融化出水之后，再慢慢的煮成焦糖的颜色，就可以熄火咯。完成的焦糖倒入我们的杯中，记得倒满1/3就好咯。接着在锅中打入2颗鸡蛋，倒入牛奶，再加入奶油，再放入细砂糖，接着使用打蛋器开始搅拌，搅拌成乳黄色的之后呢，再拿出筛子，杂质滤掉，我们吃起来的口感才会比较滑顺哦。接着倒入容器中，记住哦，不要倒得太满哦。盖上锡箔纸，放入电锅中蒸煮。煮好后，可以拿一根筷子搓看看是否都熟透了。接着放入冰箱中冷藏，让它凝固。放入冰箱中冷藏2小时，让布丁凝固，口感更加滑顺。Q 弹美味的布丁就这样完成啦，接下来就换宝贝你们来制作美味的布丁喽。